头了。真好闻！我看见新男朋友终于回来了。我室友还以为我在泰国摘榴莲。我也是，终于不是捡垃圾的小可怜了。你这么晚突然来找我是干嘛？当然是怕你跑路，赶紧买了份一模一样的煎饺来贿赂贿赂。哇哦！你这来的也太及时了吧！来，尝尝。真的好吃。为了不留遗憾，我还想试最后一次。是什么？李希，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你很久了，我们也一起经历了那么多事，闯了那么多的祸，那些秦凯，我觉得喜欢一个人的心意就像我和那个闭关环一样，你可能得不到他的回应，但是你呵护他的心意，他这辈子都会记着的。